热情的摇滚乐让夜晚的西大嗨到最高点。以他设第27届迎新演唱会2号晚间在师大水平方广场热力开唱，邀请来十组学生乐团接力演出。除了用时下流行的动漫歌做开场，多首自创曲也让台下一饱耳福，见证师大学生的音乐才华。今晚的演唱会为吉他社迎新系列活动画下完美句点，吉他社跟师大学生下次还要相约一起唱翻师大。下面记者李真莹、李博轩采访报道。